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航，今天是2021年最后一天了，咱们的话也是坚持搬砖呀。现在的话，咱们去市场帮兄弟们继续淘机器，先去找台这个全新的 iPhone 13。这台机器的话，客户要求的比较急啊，他说是准备元旦期间送给他老婆用的。这是一个全新的美版是13，黑铁过的，插上卡就该使用了，全新没有激活的。这个的话就是非常的实惠啊，这台的话咱们是4.7K 拿下，全新没有激活，没有使用过的。对比国行的话，又是便宜了快1000块吧，只能单卡，国内的话不能够联保。现在呢，咱们去 iPad 区啊，就是华强北批发 iPad 的集中地。这是一台 iPad 的2018款的32G WiFi 版本的，屏幕的话是一个9.7寸的。这款机型的话，现在已经比较老了，就只能上个网和看看视频还是可以的。玩游戏的话是有点卡顿了，毕竟的话也是一个3年前的产品了，处理器的话稍微的有点落后了。再过来拿一台12 Pro Max， 这是一个 128G 美版黑铁的，插上卡就可以使用了。像这种黑铁机的话就是比较实惠啊，这台的话咱们是5张拿下的，还是一个 128G 的，成分的话也是一个95成新，电池的话还有 96%， 还是不错的。满满的一柜台机器，咱们就选择了这么一台，各方面的话都是符合客户的一个要求的，成色亮级，电池也比较高，成功拿下。这是一台11 Pro 64G 的一个港版双卡的，和国行是一样没有区别的，都是全网通版本，成色的话也是一个冲新状态。不过这款机型的话，这个尺寸只有5.8寸啊，续航的话也是一般般，发热也是比较严重的，也就只适合这种日常办办公使用还是可以的。游戏党的话是千万不要买这个，发热很厉害。再过来打包三台，这是 iPhone 11 64G 一个美版黑铁过的，不过的话这是全新没有使用过的，都是充电才几次的，再保还有200K 左右。这些的话咱们是 2.3K 拿下的， 2K 多一个全新没有使用过的 iPhone 11 还是比较划算的。这刚才呢是11 Pro Max， 也刚到新鲜货，咱们从里面的话选到了这么两台，成色的话基本上完美啊，也是一个电池100没有损耗的，还是比较稀缺的。 A13 的处理器，6.5寸的 OLED 屏，加上一个3900毫安的大电池，续航的话1天是足够的。再过来打包几台 iPhone 12， 这些也是 64G 的美版黑铁过的，插上卡就可以使用了，随便换卡随便升级。这几台呢是全新机啊，仅激活的是没有使用过的，充电的话都是在0到5次之内吧，一个准新状态。这几台的话咱们是 3.3K 啊，全部给它打包带走，二手机的一个行情，全新机的一个体验。最后呢再过来帮一位大哥拿台这个三星的 Fold 3最新款的一个折叠屏，这款的话是一个台湾版的，也是一个双卡双待全网通 5G 的，全新没有使用过的。目前国行全新的话应该是在1.3万左右吧，这台的话咱们是1万拿下的，有的省了3000多块，还是比较划算的。同样是双卡双待全网通的，没有区别，使用起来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这个了，我是阿航，我在华江北，喜欢我视频的记得评论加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